你看，这是我奶奶帮我扎的香包，还有这是我妈妈帮我扎的五色线哦，嘿，好看吧？好看，真好看，可别又弄脏弄丢咯。好看，真好看，真的很好看，我也好想要。这不行啦，这……哎呦，白鹤仔，你不要任性嘛，那是阿丁家人给他的礼物，你……哎呦，不要任性嘛！哼，小气鬼阿丁，我又不会白要你的，我可以捉鱼跟你换啊，也可以用我的白羽毛跟你换。等一下，我们好像闯大祸了。怎么办？而且好奇怪哦，这个金鲤鱼哪里冒出来的啊？该不会是老天爷要赏我们的吧？不行啊！你们这群兔崽子干了什么好事？事情不是这样子的，这煞气啊，原本要搜集一整年才能完成，但你看现在这样子，这金鲤鱼还不都只是鱼的模样？哎呀，哭啊！来年这许家村方圆千里都会没有雨水，闹旱灾，生饥荒，生大疾病，风不调的，雨不顺的，全村的人都得饿肚子了。是啊。小孩子家家不懂事，口无遮拦的乱说话。这不，咱俩好久没比划比划，活动活动啦。谢姐姐，这借不借？给个准信嘛。借，但是不能白借。这小家伙说会唱歌跳舞，那就来一段吧。好的，好的。那我就唱一段我跟阿丁还有水牛在田里玩时最常唱的。巴哈尼巴哈尼，娘疼了，娘记得了，娘你了，一楼分八公，一楼分八婆。巴哈尼巴哈尼，娘疼了，娘记得了，娘你了，一楼分八公，一楼分八婆。好，唱得真好。你一开始来跟我好声好气的说说不就行了，非得闹上这一出来。这是我蝎子的五毒珠，拿好来。谢谢蝎子姑姑。哎呀，白鹤仔呀，看了咱们今天是没法像这坏心眼、黑心肝、吝啬鬼又抠夺嘴的恶毒婆娘手中借到五毒珠了。走吧，走吧。原来是恶客临门啊！想从我这坏心眼、黑心肝、吝啬鬼又磕薄嘴的恶毒婆娘刁蛮婆子手里借走我家的五毒珠，也没问看看我同不同意，有啥条件吗？你这坏心眼、黑心肝、吝啬鬼又磕薄嘴的恶毒婆娘刁蛮婆子辣手阎罗开出的条件肯定是难如登天，咱们不听也罢。放开白鹤仔！哪来的野孩子？你们吓着我了！蜘蛛姐姐别生气，他们就是闯了祸的淘气鬼，别气了。蜘蛛姑姑，对不起，阿丁是因为太关心我才那么冲动，对不起。对不起，
是故意的。蜘蛛姑姑，请你原谅他吧。阿丁真的是个好孩子的。那你们打算怎么做啊？不怕痒的，我抹了。你们快决定，不然我就不见了哈。我抹，让我抹。我既然决定不了，那我就不见了。我说是我。小七，你来了，赶快把五毒珠交给小七姑父啊！太好了，总算收集得来五毒珠，那么今年的仪式有救喽！不对啊，你你老算错了，我老对啊，只有四颗啊，对啊，还有缺舍的啊，对啊，哎，我没有记错啊，小青啊，都在你手里，对不对？我再老都记得五毒珠的数量，您说是不？没错啊，蝎子姐姐、蜘蛛姐姐、老王顾蜈蚣，还有金钱大蟾蜍，再加上我的，对呀。蝎子姐姐、蜘蛛姐姐、老顽固蜈蚣、金钱大蟾蜍，再加上我的小金姑姑的，对呀、啊。嗨、啊，你们这群傻孩子，这点数量都不懂，你小青姑姑是蛇仙哎，蛇仙。怎么有雷声？要下雨了吗？躲起来。